世界杯的棒球经典赛最后的冠军，结果出炉了美国，对上日本。那么大谷翔平呢？9局在日本3-2的领先的情况之下呢，登板作为终结者。最后呢，日本队暌违14年胜利，再拿下冠军奖杯。这也是日本队呢，他们在这次比赛7场赛事是全胜的，而也是日本队史上第3座的冠军奖杯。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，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